3月12号是四旬期第三主日，圣若瑟劳公主宝堂当日下午举行复活节蜡烛制作分享会。当日分享会分为两个部分，先由有份为圣若瑟劳公主宝堂制作巴斯挂蜡烛的教友 Jenny 分享巴斯挂蜡烛不同的制作方法以及相应的经验和技巧。自2012年开始制作巴斯挂蜡烛的她表示，过去曾经以碎石、不织布、花纸等为蜡烛进行装饰，但是每种材料都各有优点亦有其缺点。到后来得到神父的指导下，以雕刻刀先为巴斯挂蜡烛的图案定位，再用不同刀口的雕刻刀雕出图案的轮廓，最后用丙烯颜料为图案上色。随后由教友 Fifi 分享关于领洗蜡烛制作方法。在外国领洗的她接触到外国的领洗蜡烛较澳门不同地方所售卖的精美，她又认为每一支蜡烛对领洗者都有意义，因此就令她有自制领洗蜡烛的想法，亦在2015年开始制作领洗蜡烛。 Fifi 先介绍不同材料的特质以及相关的使用技巧，并即场示范制作领洗蜡烛。她指出，因为澳门的天气相对潮湿，有时候一些可以贴在蜡烛面的材料在一段时间后就会有脱落的问题，因此部分材料在贴上之后亦需要加上热熔胶固定。另外在配色选择上亦要注意接收领洗蜡烛的对象，不同年龄和性别等都有各自要注意的地方。四旬期内将会分别进行两次工作坊，让当日参与分享会的教友可以体验巴斯挂蜡烛和领洗蜡烛的制作。Jenny 和 Fifi 都希望能够有更多教友认识怎样制作复活节蜡烛，更希望教友学习后可以协助各自堂区作相关的服务。